逢六一儿童节，许晴的几张童年照片被网友爆出。其实儿时的她美貌已被赏识，11岁时便在对越自卫反击战电影《铁甲008》中扮演童年田径。不仅许晴，其实娱乐圈有不少女星从小就有旷世颜。 Angelababy 虽然屡传是整容美女，但看童年时期的 Baby 其实就是个美人胚子，有着明亮的大眼睛，笑容明媚，而且混血特征也十分明显。神仙姐姐刘亦菲也曾深陷整容风波，而童年时期的她娇小可人，由于喜欢跳舞，那时的她就透着一股文艺范儿，她的舞蹈才能更是让当年的老师都过目难忘。杨幂身为内地小花旦，关于她的容貌质疑声络绎不绝，她的童年照有大大的眼睛，白皙的皮肤，像洋娃娃一样，让不少网友看完路转粉。教主林青霞的美貌和气场不用多说，早在童年时期她的美貌便已经显露，高中时她就已经被星探发现，得以成为明星。某女郎倪妮除了当演员，时尚女神的地位也是无人能及，童年时期的她完全是元气少女，有人说撞脸杨幂，也有人说儿时的她神似甜心，总之颜值绝对是棒棒的。如今幸福甜蜜生了二胎的贾静雯其实已经40岁了，除了后天保养做得好之外，她的天生丽质也功不可没。一直帮衬家里餐厅的贾静雯有一个非常顽皮的童年，青少年时期更是追求者不断，国民老公郭碧婷的美貌曾在韩国节目中让男女嘉宾都目瞪口呆，她儿时的照片与现在也是别无二致。不过郭碧婷却谦虚表示，自己高中时期满脸痘痘并不是女神，再加上自己沉默低调，虽然是个混血美人，但也很少成为学校中的焦点，有这样的颜值还有这样的好性格，也真是美死了呢。